举者难起，重刑者易屈。中国愿同各国一道，共建开放型世界经济，让开放的春风温暖世界。开放带来进步，封闭必然落后。中国开放的大门不会关闭，只会越开越大。坚持拉手而不是松手，坚持拆墙而不是筑墙。一花独放不是春，百花齐放春满园。中国国际进口博览会不是中国的独唱，而是各国的大合唱。弱肉强食，赢者通吃，是一条越走越窄的死胡同。包容普惠，互利共赢，才是越走越宽的人间正道。我们要坚持合作共赢理念，信任而不是猜忌，携手而不是挥拳，协商而不是谩骂。让中国市场成为世界的市场，共享的市场，大家的市场。中国有14亿人口，中等收入群体超过4亿，是全球最具潜力的大市场。中国经济是一片大海，而不是一个小池塘。经历了无数次狂风骤雨，大海依旧在哪儿？中国扩大高水平开放的决心不会变，同世界分享发展机遇的决心不会变。推动经济全球化朝着更加开放、包容、普惠、平衡、共赢方向发展的决心不会变。经济全球化是历史潮流，大江大河奔腾向前的势头，这是谁也阻挡不了的。我们要以更加开放的心态和举措，共同把全球市场的蛋糕做得更大，把全球共享的机制做实，把全球合作的方式做活，共同把经济全球化动力搞得越大越好，阻力搞得越小越好。中国国际进口博览会是迄今为止世界上第一个以进口为主题的国家级展会，是国际贸易发展史上一大创举。举办中国国际进口博览会，是中国着眼于推动新一轮高水平对外开放，是中国主动向世界开放市场的重大举措。进博会让展品变商品，让展商变投资商，成为国际采购、投资促进、人文交流、开放合作的四大平台，成为全球共享的国际公共产品。